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人美心善的李沁，是因为太正经很难圈粉吗？近期《花儿与少年》里的李沁，因为自然不做作、善良又可爱的个性被很多人称赞，很多人仿佛都是第一次了解他。可他其实一直在线且资源不断。论美貌，李沁小巧可爱，五官精致；论作品，也有《白鹿原》《楚乔传》等代表作。低调敬业，零绯闻的形象让人对他的印象是一直很干净，但即便一手好牌，他却始终有走在戏红人不红的边缘，粉丝群体难以形成规模。深究根源，恰恰是他个性和表演里的正经感让他难以大红。李沁形体上的正经感可能首先源自他10几年昆曲生涯的浸润。11岁进入戏曲班，传统戏曲的程式化礼仪与端庄气质深深烙印在他的言行举止中。这种独特的古典美感，却也在流量时代形成了无形的距离感。在古装剧里，这份气质可以成为他的优势，但脱离角色回归生活，这种仪式感却让他显得不够接地气。对比同期小花在采访中插科打诨，综艺里放飞自我的表现，李沁的应对永远得体却缺乏惊喜。时尚活动上，他身姿挺拔却少有灵动互动。昆曲教会他的收，让他在浮躁的行业里保持了演员的纯粹，却也让他失去了通过个性表达圈粉的可能。粉丝群体会更偏爱个性突出的，或者有充满野心的冲劲，或许有甜美的亲和力，也或许有看似疯癫的爽朗，而李沁的端庄反倒成了无形的隔阂。娱乐圈需要吸粉，逃不开曝光和人设，他始终坚守作品至上的原则，刻意将生活与工作切割，几乎不主动制造话题，更拒绝通过绯闻炒作维持热度。这种选择固然保住了演员的神秘感，却也让他在信息爆炸的时代逐渐失去了存在感。综艺本是打破正经标签的绝佳途径，但李沁的参与度与表现度都略显不足。为数不多的综艺露面中，他始终保持着适度的疏离感，既没有制造冲突性话题，也缺乏让人眼前一亮的个性表达，很难让人专门记住他。没有记忆点的正经，终究会被淹没在信息洪流中。李沁参演的作品不乏大爆款，《庆余年》《楚乔传》等作品均是热度爆棚。但无论作品和合作对象多么出圈，他始终没能实现流量转嫁，反而成了剧火人不火的过客。观众认可他的角色，却难以对李沁本人产生探究欲与亲近感。演员的吸粉能力也有一部分在角色塑造上，他最擅长的美强惨角色，如田小娥、元纯公主等，都需要通过克制的表演传递复杂情绪，这与他自带的清冷端庄气质高度契合，也让他在爆发戏中展现出极强的感染力。但当脱离这类角色框架，这份正经就成了表演的枷锁。在需要强烈生活气息的角色中，这种桎梏尤为明显。人生之路中，她饰演的农村女孩刘巧珍被批形象违和，表演刻意，即便刻意涂黑皮肤，也难以掩盖那份与角色不符的精致与端庄。爱上特种兵中，她的表演被指浮夸僵硬，难以展现情侣间的亲密与互动，很难和对手演员产生让人上头的 CP 感。CP 感的缺失堪称吸粉大忌，这种短板直接制约了粉丝群体的扩张。李沁所面对的困境，本质上是传统演员素养与流量时代规则的碰撞。他对职业有着敬畏，不炒作，不压戏，专注角色，这种品质在浮躁的娱乐圈尤为珍贵，这也是他能长期获得优质资源的核心原因。但流量时代的游戏规则不再仅仅依赖作品质量，更需要人格魅力的曝光与话题性的加持。李沁的正经反而成了无趣的代名词。不过，正经并非绝对的吸粉障碍。
李沁的优势在于他的独特气质与表演功底。若能在保持职业底线的前提下适度调整策略，未必不能实现突破。从昆曲传承人到影视演员，从少年宝钗到实力派花旦，他始终在自己的节奏里稳步前行。李沁的价值或许不在于粉丝数量的多少，而在于他为行业保留了一份难得的坚守。对于喜欢李沁的观众而言，他的不红或许是件幸事，不需要被流量裹挟。他能更专注于角色，远离话题纷争，他能保持创作初心。信息时代千变万化，或许李沁会在岁月沉淀中愈发有着醇厚的人格魅力。